夏天有一种热，是妈妈觉得你会冷，但是浩浩就似凉。夏天就是要酷冰沙。夏天的长发是甩不掉的咒怨，但是姐不同意。夏天就是要酷冰沙。夏天是开车族的酷刑，但是林老师帅惨了。夏天就是要酷冰沙。夏天注定和烈日生死搏斗，但是丁丁酷得不要不要的。夏天就是要酷冰沙。夏天是业务员的地狱，但是肯尼没在怕。夏天就是要酷冰沙。夏天的夜市面摊是学生的修罗场，但是王同学却在一边凉。夏天就是要酷冰沙。